筹码动足先机，动能掌握机先。大家好，我是谢宗霖，欢迎收看今天筹码动能大户罗盘的盘后解盘视频。今天是礼拜五，这个礼拜的最后一天，在这边我先祝福所有的投票，祝大家在接下来的周休都可以休假愉快，都可以心想事成。当然，如果说你明天是需要补办的话，你可能稍微辛苦一点，但是明天是没开盘的，就是就算上班你也不用那么这样，不用那么累，还要偷偷的看盘，好不好？好，那我们直接来看今天的股市。今天股市如果说以指数来说，它好像表现的不是很好，对不对？小朋友，我说的是以指数来说，你看那个指数中老是下跌83点，盘中最多还有跌200点嘛，对不对？看小朋友，这个指数跟这个股票，我认为这个地方你要可能要稍微分开一下来看哦，因为我现在我们就这个部分哦，就这个上面这个图，我相信我一直以来都秀什么，都秀 OTC 嘛，对不对？啊，投票没错吧？我上面这个都是放 OTC 嘛，因为指数，投票其实我不太想管指数啦，大盘这边是外资跟光武控盘嘛，外资跟光武，外资在搞什么？他不是在搞股票，他搞他的期货啦，没错吧？那你内资跟光武控盘是控什么？控 OTC 嘛，所以你要个股表现，要看内资在不在的话，你要看什么？看 OTC。那今天大盘这个地方哇，好恐怖哦！但是 OTC 投票 OTC 今天都没有黑盘，它都是红的。然后呢，中场它创新高投票 OTC 在创新高然后你再看这个个股的部分，上涨加速投票大盘在跌，这个上涨加速是跌的加速的都一倍多呢。所以就指数全指股没有动而已啊。干嘛？其实全指股没有动嘛。那全指股这个地方，投票我认为全指股这个部分比如说什么台积电啊，什么联发科这些，短期之内它可能不太会动了啦。有没有？不是说他们不好，你不要误我的意思哦。不是说他们不好，而是以今年的获利来看今明两年获利来看都到价了啦，没错吧？就外资之前给的目标就到了嘛。啊，外资目标，比如说像台电的给650嘛，联发科给1000嘛，啊，不是到了吗？啊，到了你要怎么推？所以在这边有没有我说的到价是到价，不见得会往下跌，就是目标价到了，然后呢可能开始鬼混什么之类的。也就是如果说大型股这地方开始鬼混的话，指数这地方空间可能就不大。那空间不大的话，啊，就个股表现啊，那个股表现，投票，个股表现就是，就我的看法是盘整盘继续出标股啦，好不好？好，那我们看这一张，投票，礼拜三开完盘对不对？礼拜三开完盘的定在这边，虽然说那天大涨500多点了，559嘛，大涨559点，但是呢，开盘它直接跳开很高，开400多嘛，直接开在这边嘛。今天你有没有发觉，今天最低点就这边，也就是说什么？如果说今天这个地方往下灌破这里的话，有没有？虽然说就指数来说没有回到这个封关前的那天的起点但是你就开放盘那天进场的部分来看的话，如果说今天这个低点有跌破开放盘那天的低点的话，代表你这三天来买进的人都套牢了，没错吧？对不对？开放盘跳进去哇，转波龙套牢，所以你就这个部分的话，这么刚好顶到这边就弹上去了，所以这个地方是怎么样？它有人在顾着啦，而且有人顾着的话就是。啊，投票，我就问你嘛，这个地方到底谁买最多嘛？这天到底谁买最多嘛？不是外资买最多，对，外资今天有卖一点，没错啦，然后卖的都是全指股啦。啊，你有全指股吗？啊，你有全指股吗？所以就这部分的话，我的看法就是指数这部分会混了一下，但是个股表现，对不对？这 OTC 嘛，做你看到的嘛，你不要做你想象的吧？哎呀，大盘好恐怖啊！OTC 哇，股票赶快卖一卖，结果呢 OTC 狂涨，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啊，好不好？好，那今天怎么样？今天礼拜五嘛，这个礼拜开盘三天嘛，对，今天第三天嘛，对，这三天基本上我们都陆陆续续的在领个小红包啦。比如说这个礼拜三的时候，光照嘛，对不对？光照，那礼拜四早上顺便把光照出一出，结果哇，今天继续涨，投票，反正我们找强势股啊，股票出掉会不会继续涨不是重点，因为什么？方法对嘛，方法对的话，你后面就会有源源不绝的下一次嘛，你担心什么，紧张什么？那这华邦电今天洗的稍微大了一点的，不过。有没有？我们不是来赚钱吗？啊，有没有？我们这不是来赚钱？这个昨天买29多个三，都买30以下的，都买29多的。啊，今天拉，昨天拉到31块，这里不是已经先当冲一半了？啊，今天，融资大增不是吗？融资大增本来就洗来洗去，啊，洗来洗去的话，还在获利阶段，基本上现行没坏，基本上我认为先不用理它了，好不好？就先续报，好不好？那其他的是我跟大家提到的，我现在你也知道是谁了。对，营收一月一份营收 ，Hegel 嘛，年增快年增94%，都快一倍了。今天大盘好恐怖哦，怎么是涨的？我就涨嘛。昨天不是有人来问，老师，我买那个交易安不安全？我就问你安不安全嘛。大盘今天在跌嘛，你吓得半死嘛。要洗一下尾盘，为什么拉起来？有没有？
你难道真的不觉得它会涨吗？啊，我觉得它会涨，哎，啊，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就可以了。那这均豪，对，跌的时候我告诉你啊，对，我不是像别的老师那个只讲涨的，跌都不会讲。反正你节目看到的一定都是大赚大赚大赚，参加之后老师什么都没有大赚。对，我要买房子，对，我要大赚，我买房子，结果呢，参加之后奇怪，你都只讲赚的，跌都不会讲，懂没有？我就不是那种人嘛。对，礼拜三讲完，礼拜四有没有涨？今天有没有涨？有涨嘛？所以呢，所以啊，最实在的老师，你不跟，你要跟谁啊？跟那每天赚涨停的 啊，你真的赚得到吗？啊，那些每天涨停板的，每天大赚的，你真的赚得到？我现在你心里面很清楚了，好不好？也不用我多说什么。所以呢，所以投朋友，大家都是成年人的，不要说啊，我投顾都骗人的，你自己贪心被骗，你要怪谁啊？对啊，这边跟你讲实在的，你在这边用看的，我也不法度啊，那么是？对，那我也跟大家提啊，股票市场截短亏损让日元奔跑。对，你说什么美资赚啊，什么挡挡赚，不可能的代志啦。神那个只有神啦，那参加神的会员才有办法啦。盘面上神有两种啦，一种叫神棍，一种叫神经病啦，看你参加哪一种啦，好不好？但是最后都没办法达成你的愿望啦。最实在的，在我这边啦，我只能这样讲啦，好不好？后面搞不好混一混，搞不好后面就不是这个价位啦，我只能这样说啦。那今天我们有买这个啦，就买这个啦。外资投信天天在大买，庞牛街嘛，干不是安全的呀、啊？不是吗？外资投信不是天天大买，啊，天天大买价格又便宜，对啊，净值在22块，现在股价十几块，对啊 ，EPS 搞不好公布出来是赚1块，对吧？所以这个应该是安全的吧？蛮安全的、啊，蛮安全就买买啊，睡得着觉啊，对。然后这个那杰敏嘛，对，杰敏洗来洗去啊，礼拜又开法说了，但是呢，昨天晚上哇，一大堆人跟我说杰敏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啊，你们要玩啊，都通通送给你。那个就普惠这边，我今天把对早上的时候就请他们都出掉，好吧？就先把它出掉，你们去玩，好不好？林医生，哇，收债啊！这个也跟我讲，杰明那个也跟我讲，杰明是发生什么事情啊？大家都在报这一次，报这一次的话就筹码乱，那种小股本的、啊，对，林 K 一，我哇一百 G， 好不好？哎、欸，我真的有下一支哦，我换玩别一支，好不好？好了，投票，我们做个结论呐。大盘今天混来混去，洗来洗去，但是我要跟大家提的就是，你这个地方你指数不要看得太重，指数就全是股不动嘛。而且如果不动的话，中华新国的预期就涨，继续涨啊。那继续涨的话，继续涨就是盘整盘就个股表现持续啊。那盘个股表现持续的话，你要把有能力把后面会涨的股票找出来。所以这个东西是什么方法啊？找股票是这种方法啦。所以我们在讲的什么？有操作方法就有获利的那就有下一次，好不好？但新法跟着刀走，差不定有。喜欢分析的话，可以点个订阅，按下小铃铛。我们节目更新完第一时间推播通知你。我今天会分享到这边，筹码动足先机，动能掌握极限。祝大家休假愉快，休到超顺利，下次见，拜拜。本公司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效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投资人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华冠投顾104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09号。